我们原先在规划这个动物城市的时候，我们是想象说，其实它就是跟我们人类的世界是一样的，那只是换成是动物在这个城市里面生活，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发想的一个起点。所以我们在做这些设计的时候，都会去考虑到说，那如果跟我们人类世界一样，它骑着摩托车的话，那这些摩托车它的比例大小需要做调整，不然它脚会够不到那个踏板。那这样就会有点比较滑稽一点，因为可能会重心不稳，会跌倒之类的所以我们的交通工具像是摩托车或者是脚踏车，其实我们都特别设计过，或者是汽车，让它是可以符合说让这些动物可以去承载，它们可以骑正常的去骑着这个交通工具去过他们的生活。其实我们都要去尽量避免说因为他们的体型的限制而不会去产生太多奇怪的地方，比如说容易肚子撞到桌子等等的在这样子的一个动物的设计上面，我们需要去做考量的。但做动画最不一样的是，他们交给我们的时候是全部是无声的，所以他画一个街景，我们就要看这个街景是哪一种街道，然后我们要去找适合这个街道上那种车子流动速度的那种街道的背景声来做它的环境声，然后里面角色所有走路的声音基本上都没有，那我们要去制造。那动画又很特别，是它有的时候不见得是人走路，穿皮鞋、穿高跟鞋，它有的时候是动物走路。有的是熊，它是软的脚掌；有的是那个鹿，它是硬的脚蹄这样。所以我们还要去分别这些东西。像猫就是很轻这样。那不只是像走路的动作，包含比方说它画一个。这小猫巴克里面有一个车，就是那个升降机的车，一个台车这样然后它到位的时候，它做那个车子会发出很多细节，增加你对这个东西的想象力。比方说它车到了，可能有个气压，帮助它停下来的一个动力。对这个画面的想象力会来自于声音，所以声音其实某方面蛮重要的，是一个带动的想象，包含这个东西的质感，它会是一个铜的，还是一个木头的，还是一个塑胶的，这些东西都是可以透过声音的那个听觉的解释来增加那个画面的可信度。这样，在分镜的角度来切入来看的时候，我们需要理解的是整个世界观的脉络。像台南这个城市其实蛮特别，它保留了许多老的建筑、古迹，还有人文的东西。所以我们在主要场景的设定是设定在台南的火车站圆环。我们有实际去考察整个周边，我们想把这些巷弄、街道还有人文的一些东西，把它纳入进去，包括那个西家家市场，还有一些台南耳熟能详的一些小巷弄，像神农街、像国华街，我们都把它变成一个动画场景的部分，让在看电影的人会很熟悉的去，再从它的背景中感觉到，这些事物都在我们周边，但它竟然出现了许多不可思议的奇幻的角色在里面，让我们台湾的动画有一些更多的想象空间，也让观众有更多的互动与连接。